币，那个零旧币有。这个机会才能那个再坐我们这个船哦。那等一下我们下车的时候，各位稍微注意一下那个车上的行李，自己下去了以后，自己看好自己的行李，哦，自己拿行李哦。他这边不能说有人那个寄行李，什么托运那些哈。
了。